个猫呢，实际上已经大概有10多年了。我们刚刚开始救助这个猫的时候，也没有什么经验嘛，有时候就徒手去抓，或者是没有带好这种防护措施去抓，也有被那种猫啊抓伤、咬伤的也有。不过对救助这个猫呢也有经验了，配备了一些就是救助猫的工具。截止到2023年的3月份，我们共出动了我们的救助的车辆是3900余次，那么救助的人员是8000余次，那么共计救助的流浪猫呢是1800余只。